这才是中国最美的10个地方，不接受任何反驳。1. 中国最美的名山安徽黄山。2. 中国最美的县城西藏阿里。3. 中国最美的岛屿西沙群岛。4. 中国最美的湖泊赛里木湖。5. 中国最美的瀑布黄果树瀑布。关注我，下期继续。